如闻医生特邀专家石丽，孔俊军医大学西京医院耳鼻咽喉头颈外科副主任医师。可能有一些小窍门吧，比如说你观察自己的孩子或者是自己的父母有这个打鼾的情况下呢，我们可以首先观察这个睡觉的时候有没有呼吸暂停的现象，比如说打着打呼噜突然停了，停的时间是否超过了10秒钟？如果有这样一个情况，一晚上超过5次以上，我们都认为它是病理性的。假如没有超过5次以上，只是说偶然的出现这样的情况的时候，我们要观察是不是在仰卧位会出现，那就是侧卧是不是会好一些？如果说侧卧能很好，孩子嘴也不张了，通气也很好也出现正常的呼吸了，这时候我教给大家一个小窍门，你们可以在老人或孩子的睡衣后面呢，正后方呢缝上一个小网球，这样的话就避免他一个仰卧位，让他可以进行侧卧睡眠。但是假如打鼾憋气时间比较久，而且出现憋醒甚至超过10秒以上这样的情况，我还是建议到医院里面进行进一步的就诊。